打鼾视频。这位声音洪亮以分贝见长，其鼾声酷似雷鸣，被随称为奔雷手。再看这位，鼾声婉转婀娜且非常具有节奏感，业界人称调音师。而这位熟知仿声学原理，我们常称模仿大师。但你想过没有，为什么人会打鼾？打鼾意味着健康问题吗？打鼾怎么缓解？怎么预防？而你又知道吗？打鼾真的可能会死人。我是林楚眠，今天我们聊聊鼾症。往下看，预防你或者你的室友、床友睡死在梦里。首先解决一个很多人关心的问题哈，为啥平时我轻声细语、吐气如兰，一睡觉就鼾声如雷、惊天动地？这就要说到打鼾的基本原理。我们清醒时，全身的肌肉活跃且紧张，处于轮流收缩的待命状态；而一睡着，我们的肌肉也休息了，气道内的肌群松弛，会压迫气道变窄变松软，舌头也会不由自主的往后坠、往后淌。如果你还有肥胖、鼻息肉、扁桃体腺样体肥大、舌体肥大等等问题，呼吸道狭窄的情况会更严重，通道变小。单位时间内要得到足够的氧气供给，只能够加速，用更快的速度和更广的通路加速更多的空气流动。这个时候，鼻子吸气已经不够了，口腔也被动员起来，于是你的樱桃小嘴打开，进入到了张嘴呼吸的状态。当口鼻咽喉的气流速度达到一定的程度，就会在气道弯弯曲曲的突出的部位形成摩擦和震动。这种震动可以参见大江大河在桥墩子和堤岸旁边形成的湍流，以及冬天北风呼啸穿过窗户时产生的尖啸。这就是鼾声。在人体的自发调节下，气道狭窄的程度会不断的改变，打鼾的音调自然也忽高忽低。这就像猛烈的吹奏一件不断变调的管乐乐器。那打鼾的朋友，您可真他娘的是个音乐天才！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玩归玩，闹归闹，别拿你鼾歌开玩笑啊！有没有想过，如果气道狭窄到完全关闭，那可能就会付出生命的代价。这就是睡眠呼吸暂停 OSA。先描述一个场景，看你熟不熟悉哈。你躺在温暖松软的沙发上，刷着电视剧，吃饱喝足，疲惫且放松。很快你就频频点头快进入到梦乡了。在朋友看来，你精神萎靡，发出了几声逐渐减弱的鼾声。突然你没了动静，过了几秒，你又突然的惊醒，疑惑的看了一下周围，眼神里没有了神采，又继续睡。为什么你会惊醒一下呢？很可能你发生了呼吸暂停，那一瞬间你进入到了浅睡眠，而不良的睡眠姿势和稀弱的呼吸让缺氧的压力不断的累积，直至你完全停止了呼吸。这个时候，缺氧的刺激在机体自我保护的本能下把你给憋醒了。如果憋不醒怎么办？那可能就真的憋过去了，真的寿终正寝了哈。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号称隐形的安眠杀手，是健康的重大隐患，对于肥胖、心血管、神经系统疾病的人群有着致命风险。2003年，年仅33岁的亚洲举重冠军财力因肥胖导致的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和呼吸衰竭死亡。我们熟知的小品演员高秀敏也是因为睡眠呼吸暂停伴冠心病，在睡梦中窒息而亡。在严重的 OSA 病例中，随着呼噜声逐渐的变调，气道的狭窄部位会逐渐的塌陷、堵死，造成长达10几秒甚至1分钟以上的不呼不吸，即呼吸暂停。大多数病人最终会憋醒，或者在睡梦中调整了呼吸的姿势和吸气的频率，缺氧的状态会有一定的缓解，但没过多久就又陷入到了憋气的轮回，这觉注定是睡不安稳，也白睡了。由于睡眠中反复的缺氧，心脏会被迫代偿性的快速跳动，以弥补血氧的不足。血压会因为血管紧张素2的生成而迅速升高。大脑会因为无法进入到深睡眠而头痛、困倦、恍恍惚惚、记忆力下降。这些合在一起是无法缓解的疲劳，全方位的生活质量降低以及飙升的猝死风险。所以观众老爷们，当你在晚上苦逼的被鼾声吵醒，满肚子火气的同时，不妨仔细的聆听一下打鼾者的鼾声模式。如果他的呼噜高低起伏不规律，有突然急促乃至憋醒这样的情况，或者开始很大，是呈水波状的逐渐减轻，直至没了动静，那么就注意了，
这很可能就是 OSA。在医学上，一般把口鼻呼吸停止超过10秒定义为呼吸暂停。如果在7小时的睡眠中，呼吸暂停超过30次，就可以诊断为呼吸睡眠暂停综合症了。睡眠呼吸暂停这么可怕，我们要怎么预防和缓解呢？首先，了解2个最常见的诱因：年龄增加和肥胖。很多人年轻时不打呼噜，年纪大了就开始鼾声如雷，这是因为年龄越大，肌肉越松机体的调节功能就越差，上呼吸道它容易松弛垮塌。肥胖就很好理解了哈，脖子后颈堆了那么多的肉，肌肉张力下降，气道的狭窄自然越来越严重。此外还有饮酒，酒精麻痹神经肌肉，松弛气道，还有吸烟，气道的敏感性是增高的，还有感冒、鼻炎、过敏，气道是充血水肿的状态。另外，咽喉有新生物、肿瘤、脖子短、下颌后缩的人，也很容易出现睡眠呼吸暂停，具体要专业医生来判断。所以，预防缓解的措施很明确了。第一就是减肥，我们没法去对抗衰老，但是可以减轻体重。平时还要注意戒烟，睡前不饮酒，慎用镇静药、安眠药，及时的改善鼻炎、改善鼻塞和气道过敏的情况。再就是侧躺着睡觉，这样容易打开呼吸道，减少窒息的可能。但这个法子不治本。如果鼾症非常的严重，最好还是选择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使用家庭的制氧机以及正压通气的呼吸机，这也是目前改善睡眠呼吸暂停最有效的办法。目前市面上有很多的止鼾产品出售，什么止鼾贴呀、止鼾的舌套各种奇奇怪怪的止鼾神器宣传和效果不一而论。这些产品我从来没有给病人推荐过，也不太清楚效果，只能建议大家谨慎。要注意，治疗鼾症的这种器械完完全全属于医疗器械，需要严格的注册检验的流程以及很漫长的临床试验，这就意味着价格往往都比较高然后它的广告宣发也会比较的严谨。如果你碰到的某个产品宣称自己有神奇的止鼾功效，那么多半是智商税。最后，观众老爷们，打鼾是个烦心事儿，但它不是个小事儿。多留心生活中打鼾的人，他可能是累了一天坐在沙发上睡着的父亲，可能是被家里人嫌弃天天鼾声如雷的祖父，可能是你白天开黑不亦乐乎，晚上打鼾想把他给掐死的室友。当他们的鼾声忽高忽低，仿佛演奏交响乐时，很可能他是切实的和危及生命的疾病在做搏斗。当他们转醒时，提醒一下，去看一下专业的医生，你可能就造就了7级浮屠。我是林主编，求给一键3连，我们